要再大声了、哦、对对对很多照，然后再传给我。好啊，走，快点，快去妹妹那里。嗨，小猫咪。猫咪不要用跑的，你们慢慢走就好。这是哪里？忘忧古道。这边只是看到海边而已，忘忧谷还要从这里走过去就到了。哎、欸，老鹰，你看，老鹰，好地方。啊！从花都水银杆上来了哈、哦。对啊。我们从这边上来的。对啊，哎、欸、呀，这里你要到忘忧谷那里就麻烦、哦。你下去走走马路过去，到海龟湾那边可以切上去。可以切上去哦。对，走，它是马路的。马路的。对。先去看基隆屿，然后我们再往右边走。OK， 来，小猫咪。三，小猫不要遮住头。那是和平岛，和平岛。来，先下一个。好，底下人在钓鱼哎。基隆屿有没有？嗯。很清楚。你好像很近。今天应该还是看不到北方三岛哈。那个应该不是。哎、欸，那哦，那看那有应该是渔船吧？哎、欸，那边一个，那边一个，对不对？对啊、看起来很像哈、哦。那不小的是那个最远处这边有一根。对对对，有一根的。他们有涂防晒吗？脸而已。脸而已哈，好，走，来去鸭子公园。往前。Go。猫咪走了，鸭子公园了。姐姐要去鸭池公园。姐姐，你今天精神特别好哎。小狐，你的妹妹不想走了。等一下，妹妹，你去骗妹妹过来，跟妹妹讲，你想办法把她骗过来，快点。我要先想计划。嗯。说前面有猫咪，来去找猫咪。听到猫的叫声。前面有猫咪耶。有猫的叫声哎。那爸爸抱这一段就好了、哦，然后等一下下坡自己走啊、哦，好不好？不要。那姐姐下来了，姐姐有没有看到猫咪？还没。还没有。为什么不想走？今天为什么不想走，猫咪？嗯。看得到海豹石吗？海豹石在这里。你的那个、那个、那只，姐姐过来看海豹石。那个很明显，对不对？海豹石。真的、啊？对，还真的嘞，真的有看到。哇！它这样子趴着，这样子这样趴着，对不对？对。来，猫咪，我抱带抱你看一下海豹石，应该不看到。它、啊、那个有尖尖的。海浪打过来这里。原来海浪那边有一块石头是这样子的，有没有？不然它没有人哭着走完忘忧谷步道的啦。这好玩吗？好玩。哇，这里可以帮你拍张照，基隆屿的。三，二，可以。来，三，二，好。我们找到原因的是因为我们走错方向。为什么走错方向？从鸭子公园走到这里。啊，是啊、哦，那我们赶快去鸭子公园再走回来吧。尬什么尬？还有一趟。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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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嚯！要慢慢走，不能用跑的。哇，你看后面风景不错。哇，
哇，这边还可以帮你拍一张。哇，这边这边漂亮。啊，你站在那里。最好不会弄到阳光。Yeah. 三，二。哇，你看这边就下坡了，这一大早就这么多人了，对不对？不会呀、啊，看到猫咪了有没有？看到？在哪？哦，在那。对呀、啊。嗨，猫咪。哦，你看那只，有没有看到那只浣熊？浣熊有没有两个耳朵、身体、尾巴？这个这个平台这里有没有？有没有看到那只浣熊？对对。你说那块很大的那？对对对，你不他不觉得它很像是浣熊的那个尾巴吗？前面有两个小耳朵。小耳朵嘛，对。圆圆的那一个是身体，然后最后是尾巴。对对对对对，啊，左边一个蛤蟆蚌壳有没有？哎呀，左边它左边是个蚌壳，蚌壳，对对对，然后前面又是一只鞋子，鞋子在哪里？那个蚌壳的前面，对，是什么？有一个小孩的鞋子，小孩的鞋子啊，小新的鞋子，哦，蜡笔小新的鞋子，哦，有有有有。走这么快，要跟他讲浣熊了。那是浣熊吗？不然你觉得是什么？我觉得是蝌蚪啊。浣熊它前面长两个，它有两个耳朵、啊。眼睛呢？哦，蝌蚪没有那么胖啊。那边是那只是海龟啊。那蚌壳啊，蛤蟆。然后那边有个小城堡吗？哦，有有有有有有。城堡，这个蝌蚪的前面的前面。来、啊。猫咪好不好玩？然后河蚌的正前方。就那个、啊，那个看起来，两个中间那个，就是就对了。你好，早安。太小声了，太小声了。你要再大声哦。对对对。早安。这样行了吧？好像还是太小了，你看你旁边都没有听到哎、欸。我们不是要去牙齿公园？嗯。走这里啊。这里叫什么？那里是猫咪站在那里。六高地，好走。六高地对啊，牙齿公园。猫咪站在那里，有没有看到？妈妈快走，快走上楼梯了。楼梯叫六高。知道。那我去讲。可以。可以。可以。我都没有热身啊，没有热身。你已经走那么久了。轻松，好快乐。哎，穿了又。嗯。走走走，等下走上去。不行了。然后我们要走去牙齿公园，对不对？再表演一次来。应该是在这里吧，我在上面，在上面而已。在上面还卷。对，你上去来。等我。耶、yeah! ！好，那我们刚才从我们的原点开始走到忘忧谷，然后再从忘忧谷。走到这里，我们等一下就要去六五高地，我们称呼它牙齿公园。
然后呢？我还没下完。然后我们呢？我刚才走的心的是好累，可是现在喝完水、擦完汗之后就有精神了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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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小孩子也有哈，走。没有蝴蝶越鲜艳，没有越有毒，是女人越鲜艳才越有毒。你们这三个，你干这个事？我打爸爸你。没有力气，无力乎？怎么骂？好，去前面那个阴凉处休息。好，赶紧休息，等妈妈。牙齿要掉，我们拔一颗牙齿拔下来，好不好？这十七颗，我变成细菌了。细菌，细菌宝宝，快点来，看爸爸，三、二。下来了，啊！爸爸，我在牙缝里。你们去陪妈妈，爸爸去看一下风景。你怎么又跑过来了？想念爸爸。是啊，妈咪也开心了哈。我们来看哦，那是北方三岛、哦，这一个。你们像这里啊，这里的角度看出去有没有？最远那边有两颗石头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海平面的那里。真的。它是北方三岛之一，棉花屿、花瓶屿跟彭佳屿。所以是花瓶雨，今天看得到花瓶雨呢，今天天气不错。那是花瓶雨啊，对，因为它是两个小岛的，对不对？今天视野这么清楚哦，早知道就拿大炮来了哈。这边是停车场，但是一定是客满的，所以你要等很久。这边已经排队，其实下面庙旁边有的停车场。你今天去哪里？六五高地万佑谷。哦，这是什么犬？这是牧羊犬啊。这叫什么？那个，这叫什么？牧羊犬。牧羊犬啊。我记得老吴他们家有养一只啊。啊，他不是牧羊狗狗。不行，狗跟爸爸你只能养一只，你要养谁？你又不会，你可以自己弄东西呀、啊，狗狗不会啊，所以都是狗啊。我们家有一只那个拉力狗啊。你又不是狗。哦，是狐狸哈、哦。